孤帆远影碧空尽，我是松树年糕鱼。Hello， 大家好，今天为大家带来的是我们剑与远征启程第2期视频。然后呢，我自己目前是已经游玩了3天，然后跟大家来讲一下我目前3天的一个游戏体验，以及呢，我自己觉得可能作为一个游戏新手，可能有一些没注意到的一些细节，就来跟大家分享一下。那我们废话少说，直接开始。首先呢，大家可以刚刚这个界面看到，我目前游玩了3天以后，我的这个战力值是来到了37万。37万呢，这个值说实在不算一个很高的一个战力值，因为我自己呢，因为生活的缘故比较忙，所以说呢也没有太投入大量的时间来玩这个游戏，所以目前呢战力值就停留在了37万。然后呢，因为我自己是氪了一点金的，所以呢可以达到这个战力。如果说是零氪玩家呢，大约第1天的时候可以达到一个10万的战力，第2天呢运气比较好的玩家可以到达20万，然后第3天呢大约是达到一个26万到28万左右这样一个战力。那么这是对于零氪来说的。然后呢，当然你如果是运气比较好，那有可能战力值会更高一点。不过大体来说呢，就我目前在我们这个聊天的这个公屏里面看到的零氪，大约是这样的一个战力的一个情况。然后呢，大家可能也已经注意到了，我目前游玩的时候呢，这个屏幕是比较大的。这个呢，也是我想分享的第一点，就是我强烈建议大家，如果你要玩这个游戏呢，可能用 PC 版来游玩，游戏体验会更好一点。因为大家也可以看到，如果我们只是在手机上游玩的话，大约这个屏幕显示的量是我目前能看到整个屏幕的只有中间的这一小个部分，也就差不多1/3的屏幕是能显示在手机上的。而如果是在我们电脑端的话，那么整个的话就是屏幕是比较大的，而且呢是可以通过键鼠来进行一个操控，个人觉得呢是相对来说行走起来会更方便一点。所以说如果你要考虑去玩这个游戏，那么我强烈建议大家用我们的 PC 端去玩。然后呢 PC 端还有一个比较好的点，就是说它是支持支付宝来进行一个充值的。如果说你有这个充值的需求，那么使用我们电脑端去进行游玩的话，充值起来也会更方便一点。而且如果你是在国外的玩家的话，那么用支付宝去进行游戏充值的话，可以相对来说少付一点的税。那么这个也就是国外玩家需要考虑的一个事情了。然后呢，这也是给大家的一些我自己的建议。接下来呢，我觉得可能大家稍微会比较关心一点，就是我目前一个阵容是什么样的。那这里呢，给大家看一下我目前的阵容是这样的。首先呢，第一个，这是我们的维拉，也就是我们当前的一个 UP 角色。那 UP 角色呢，本身比较好的一个点就是说它相对来说获取比较容易，所以说呢，也是我目前练度最高的一个角色。然后呢，第2个就是我们的古王，作为一个坦克。第3个就是我们的商人。这个商人呢，前期是建议大家一定要弄到一个的，因为呢它可以给全队增加一个怒气回复的一个效果，所以说可以让大家更频繁的开出大，对于我们推图或者说打 BOSS 以及 PVP 来说都是非常不错的一个选择。然后第4个角色呢，我带的是我们的这个四手呢，它是我们的神魔角色，也就是说只有当你完成了前400抽的一个抽取，才能解锁我们这个神魔池。那有了这个神魔池以后呢，你就可以进行对神魔角色的抽取。那第1个神魔角色，强力建议大家来选择我们这个4手，因为4手呢，它是一个泛用性非常强的一个辅助。大家可以看到它的技能呢，最关键的一点就是说，当它到达我们这个神话家的品质以后，它可以让敌人受到的伤害提升25%，并且这个呢是可以对 BOSS 也生效的。所以说呢，这个角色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泛用性辅助。所以呢，基本上你可以看到现在所有的关于游戏测评的人对它的评价都是非常高的。所以呢，大家如果说有机会去获取我们的神魔英雄，我们的这个4手是第1个推荐大家去获取的。然后我的第5个角色呢，我自己带的是我们的奶爸。奶爸呢就是这个角色，
它回血量比较高，所以呢相对来说我自己用起来效果也还是很不错的一个范围奶。然后呢，我个人其实还比较推荐大家，尤其是作为林克前期去练的角色，就有我们的这个阿德。阿德呢是一个输出非常高的一个角色，所以呢推荐大家前期的时候一定要尽量的抽取我们这个阿德，帮阿德提升到一个比较高的品质以后，它完全可以当做我们非常强烈的一个主 C 去进行使用。然后呢，关于角色部分我也就不过多去进行一个赘述了，然后大致大家就可以看一下我目前是这样一个选择。然后其次呢，我觉得可能前期比较推荐大家去注意的一些事情，首先第一个事情就是我们这个游戏呢是有我们的兑换码的，那么这边呢也是我自己收集到的一些兑换码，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一会儿呢也会把我们这些兑换码通通都放在我们的这个简介以及评论区里面，大家可以呢自行复制粘贴去进行一个输入。然后这些兑换码呢一共可以给你带来不少的一个钻石。然后呢，我觉得大家可能还稍微比较关心一点的就是说我们这个月桂酒馆里面那到底要不要去进行维拉的一个抽取呢？维拉呢，我个人觉得呢，如果你是林克玩家，那么维拉你可以不进行抽取，或者说呢你是林克微克呢，你如果实在想抽，我觉得你对它抽一个本体留着就可以了。过多的在我们的 UP 值中进行投入呢，我觉得对于林克微克来说可能意义不是很大。但是如果你是氪金玩家呢，我觉得维拉其实是可以考虑去进行抽取的，因为它是我们作为氪金角色里面可以比较容易稳定去进行获取的一个角色，而且本身呢输出也是非常不俗的，所以呢觉得你有需要的话完全可以去氪金去抽取我们这个维拉。然后关于我们这个心愿单部分，我自己呢是进行了这样的一个选择，大家可以停留下来进行一个参考。然后呢，这个呢也基本上是我去参考别的一些 UP 主啊或者 YouTuber 啊，他们对心愿单也进行一个选择后，最后我自己敲定下来的这样一个榜单。那么大家呢有需要的完全也可以按照这个来进行一个心愿单的一个选择。接下来史诗英雄呢，基本上呢我觉得主流的攻略测评的 UP 主或者 YouTuber 呢最后都是进行这样一个选择，所以呢我推荐大家也都去这样选择。那么我觉得心愿单部分呢基本上就说这么多，最后呢可能再来跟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商城部分到底该如何进行购买比较去好。首先呢，强烈推荐大家去进行购买的就是说我们这个打折的一个红票，那这个是比较推荐的。其次呢，就是说当你满足400抽了以后呢，会开举我们这个神魔的这个抽取的道具，那这个我也是比较建议大家去进行兑换的。那优先兑换我们这个折扣的，如果说你兑换完折扣的还有剩余，那么再去考虑兑换我们这个非打折的神魔抽取的这个道具。那么下面的这些呢，其实我个人觉得性价比不是很高，所以呢除非你真的是非常非常缺，不然我个人是十分不建议你去进行兑换的。那来到我们这个工会商店部分，工会商店部分呢，上面的每日钻石部分呢，我个人觉得前面的这个是非常值得大家去进行购买的。然后呢，我们的这个工会月商店里面这个折扣部分呢也是非常推荐大家进行购买的。此外呢，神魔英雄兑换部分肯定首先还是去兑换我们这个4手是第一优先级。等到你把4手练到非常高的一个练度，比方说你升到了白色品质，那么之后你还再想去进行兑换呢，可以去考虑兑换我们的这一支。另外2个呢不是特别推荐大家去进行兑换。然后呢，关于我们的这个静海凝晶这一个英雄专属技能解锁或者说升级的这样一个道具，到底需不需要花钻石去进行购买呢？我觉得你前期有钻石比较多的话，可以考虑去进行购买，可以稍微适当的去留存一点，但是也没有必要去留存太多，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
然后关于我们这个橡果的购买呢，我觉得你自己有需求你就可以去进行购买。然后我自己因为目前不缺，所以呢我自己看心情进行购买。然后呢来到我们的这个竞技场商店，竞技场商店呢推荐大家去兑换的就是首先我们的这个罗万肯定是非常推荐的，我们这个商人。然后呢是我们的这个辅助，这个也是很推荐大家去进行兑换的，以及呢我们的这个荆棘。那么荆棘呢它在我们的前中期作为一个推图或者输出角色都是非常不错的，后期的时候呢会被替换掉，但是呢玩到后期的话也是需要比较长的一个时间了，所以说呢前期大家完全可以进行兑换。然后其他的几个呢个人觉得性价比可能不是特别好，所以呢优先兑换我刚刚说的这3个就可以了。接下来呢来看一下我们这个迷梦商店。迷梦商店呢最推荐大家进行兑换的就只有2个，这个阿德我刚刚也有提到为什么去进行兑换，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这个跳跳呢，它在我们打 BOSS 啊以及要进行推图的时候呢都是可以起到一个不错效果的一个角色，所以说呢我觉得大家也可以考虑去进行兑换。那么主要就是这2个，然后其他的呢我觉得优先级都不是特别高，反正大家呢先兑换这2个就好。然后如果你这2个都升到比较高了以后呢，那么再可以去兑换，比方说像我们的科林啊以及其他一些的你可以后续去进行兑换。不过这边呢我就先粗略的这么讲一下。接下来来到我们这个友谊商城，友谊商城部分呢我个人觉得就是说你自己有需要你想买什么都可以去进行购买。然后如果说要买这个增加好感度的这个道具，那么我建议还是买打折道具比较好，然后这个不打折的道具呢可能不是特别推荐。然后作为新手来说呢，我觉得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事情，就是说我们这个关于攒经验的部分，这个呢就是我们放置类游戏最核心的一个挂机收益，以及呢我们的一个快速征战快速扫荡这样的一个功能。作为放置游戏呢，我们这个主要获取它的金币，还有升级的经验以及突破的道具呢都是要从我们这个挂机奖励里面中去获得的。那所以呢我推荐大家对于我们这个挂机关卡，就是说你如果说能打的话一定要尽量的快速的去进行打。我自己呢因为现在是偷懒，我基本上就是开自动能过我就打，自动不过的话我也没有专门花太多时间去研究怎么去打，所以目前呢我就是停留在了248这样的一个关卡上。然后呢这边比较重要的一点就是说我们这个快速挂机呢，我推荐大家一定要每天把它的次数要买满。那么为什么要买满呢？因为这个前期经验啊以及我们的这个突破的道具其实都是比较少的，所以呢我们基本上能获得这个次数就尽量的要去花钻石，也要把我们的这个挂机次数也要买满。那么这是前期来说，那么后期中后期呢，如果觉得没有必要，你可以渐渐的放缓这个去进行购买的一个次数，但是前期呢我个人觉得是非常有必要的。除此之外呢，我觉得可能比较需要注意的就是说你这个挂机什么时候去点呢？我建议是你当每一天这个游戏要进行一个重置的时候，到第2天到下一天。那目前这个游戏它进入下一天是北京时间早上7点钟，所以呢如果说你真的是对游戏非常上头的，你可以考虑上一个早一点闹钟，然后呢早上最后的时候呢你推一下我们的这个放置的一个关卡，然后推到最高层级，然后呢再进行一个我们的这个快速挂机的一个这样的一个购买。当然我觉得如果你自己觉得没有必要没有那么疯狂的话，你可以睡前的时候把这个快速挂机点掉就可以了。这边还忘记去讲了一个事情，就是说我们在每天这个玩法目录中，你可以看到有哪一些东西是可以每天去进行游玩的。
首先呢，我们这个迷梦之城之域，它就是我们一个打 BOSS 一个 PVE 这样一个内容，然后呢，总共会根据你对 BOSS 的一个伤害进行最后一个排名。然后呢，这边也可以看到，我一般来说呢，这个排名都相对来说还是比较高一点的，所以说呢，拿到的这个奖励呢还算不错。然后这个挑战呢，我也是推荐大家最好每天，就是说你在它第二天要进行一个重置之前，那么可以再去考虑挑战我们这个 BOSS， 这样呢尽量让我们的这个输出能打得更高一点。然后除此之外呢，我们这个竞技场也是同理，每天呢等到你最后它差不多要到第二天要更新的时候呢，你再去打我们的这个竞技场，相对来说呢可以更容易一点，因为那个时候呢会是你今天基本上是你能达到战力的一个上限。那么战力高了以后呢，再去打战力低一点的，如果说你不犯什么大的错误呢，一般来说还是可以去取胜的。然后可能呢现在我自己觉得稍微比较重要一点，就是说这个工会中呢，它会有一个沙盘演兵，你可以理解为也是工会的一个 PVE 的一个内容。然后呢，这个大家也不要忘记去打。然后我自己呢，像是昨天就忘记去打了，然后这个呢不要忘记去打，每天也打一打。然后以及呢，我们这边有一个这个天穹试炼，就是我们这个爬塔啊，它因为呢开放时间是不一样的，所以呢你可以根据它的不同的开放时间，然后呢自己去进行一个爬塔。爬塔呢基本上就是说你点了这个触发以后呢，它就可以去有这种不同的种族塔，然后呢特定的这个塔它会有限定你能上场的这个角色是什么样的，是什么种族的，然后呢你就再进行一个推塔就可以了。我自己呢今天是还没有去进行这个游戏的一个游玩的，因为今天也比较忙，所以呢暂时还没有去玩。大家可以看到我该领的很多东西都还没领。那么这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希望我的这些攻略能帮助到大家。我是松树年糕鱼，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